头脑风暴的含义和用法。1. 头脑风暴的含义。头脑风暴，相信你们对这个词不会陌生。举个例子，一条领带有什么作用？你们开始头脑风暴吧。用来包扎伤口，用来绑带口，多条领带绑在一起可以当绳子用，可以用来绑架，可以用来折一朵花。不错，你看，头脑风暴模式就这样启动了。头脑风暴就是采用讨论的方式，引导每个参加者围绕着某个中心问题广开言路，激发灵感，在自己头脑中掀起思想风暴，毫无顾忌，畅所欲言的发表独立见解的一种集体创造思维的方法。2. 开展头脑风暴的方法。我头脑一片空白，想不到怎么办？头脑风暴近似胡思乱想，实在没主意的话，试试用这3种方法开展头脑风暴。第一种，天马行空法。例如，一条领带有多少种用法？就这个问题想出60至70种方法都是有可能的。当想到100多条的时候，各种奇怪的想法就出现了。例如有人说拿来烧成灰，放水里喝掉，能保佑我。有的人说把领带的丝一根根抽出来，把丝拿来做刺绣等等，这种就是比较天马行空了。我们都想出了80条了，实在想不出来了。当天马行空卡住了，什么都想不出来了，怎么办？那就要找些依托。第二种，随机激发法。例如，随机找一些词语，或者在一本杂志上圈出一个词来，帮助你进行头脑风暴。某移动公司曾经想设计一种手机套餐，给出一个词马桶，然后大家开始想象马桶和套餐有什么关系呢？有人从马桶的白颜色来想，有人从它抽水的抽力来想，如何吸引客户等等。手机套餐和马桶看起来没有任何关系，但是如果没有给出马桶这个词，让参与人员想象手机套餐是件很难的事。有了一个实物做依托，开展头脑风暴就能找到相关联的点了。第三种，别人看法法。别人看法法，一种是在活动设计中用的比较多的头脑风暴法，就是尽可能的从其他人的看法中筛选出解决方案。例如，要出台一个客户服务方案，老总是怎么看的？客户怎么看的？员工怎么看的？组长怎么看的？人力资源部怎么看的？天马行空，随机激发法，别人看法法，把这些方法用起来，激荡一下头脑风暴吧。